这一台的话是冷气机的遥控器，那这个黄色按钮是运转的。运转之后呢，这个写着温度的是控制它温度高或是低的，这个是下，这是往上。那运转切换就是它的模式转换。模式转换的话，这边旁边有个小箭头，它是有冷气跟暖房，就是暖气，然后还有送风的。这个话是风量，风量的话是风的大小，可以控制风的大小。这个是风向，如果按了之后呢，它那个风扇它就会自己转。这个切的话呢，您按下去之后，它会出现这边会出现一个1，然后切，代表是1个小时之后，它这个您选的这个模式呢，它会自己切，自己把这个电源给切掉。那如果您按的是入的话呢，代表您一个小时之后，它的送风就会开始启动。那记得如果不要用的话，就按这个取消；如果定时不需要，就把它取消掉。那运转停止就是这个，它就可以运转停止了。